飞廉扑空来造访，豹尾摇摆刺良机，上门大开招黄凡，空王回响天哭声。大家好，我是陈老师。光阴似箭，岁月如梭，时间来到我们2025岁次乙巳年。在这个年份啊，我们属羊的朋友，如同我们一开始的签诗啊，是真的要迎来稍微多一点点的挑战。毕竟我们属羊的朋友啊，他的主星迎来了。每一年都来一次的老梗，今年属羊的朋友啊，本命宫迎来的主星就是空王，也就是说啥都没有。在这个乙巳年啊，我们属羊的朋友本命宫是没有主星的，而复星啊就很热闹，也很强大了。老师这么说好了，其实这个状态啊，跟2023年属鸡的朋友类似，人生的变化就会变得有点多的奇妙事件的发生。这个时候就要看属羊的朋友，你个人自己的命盘是不是够强大，可以抵消这个空王之力了。另外，你就是有没有累积足够的福报来转重轻寿，趋吉避凶了。而既然知道我们主星空王，那么复星迎来了什么呢？迎来了大名鼎鼎的上门星、大杀星、地上星，以及月杀星、豹尾星、飞廉星，还有地磁星。先不说外面有没有其他星宿的影响，光这七大复星啊，老师真的很老实的说，就很够我们属羊的朋友好好的喝上一壶了。那么既然这么多的凶煞之星，有没有强大的吉星来帮忙化解呢？诶，你还别说，还真的有。我们远方有一颗不是很明显，但是呢却可以施展四两拨千斤的驿马星，正在远方啊给我们加油以及祝福。这里啊，老师要说一下，驿马星啊本身并不代表吉利或者是凶煞，它是一颗辅助星，又称为辅星。你用得好，它就带你杀出重围；你用不好，它就带你怎么样跳入火坑。但总之啊，驿马星本身是无害也无益，就看你怎么运用它了。在事业上，属羊的朋友在职场上啊受到了地上星与大杀星的波动影响，所以是说啊，在这一年我们要遇到比较多的一些所谓的变化啊。说是变化，其实也不用太担心。这个怎么样呢？我们在这一年呢、啊，每一个细节啊，当然我们都要注意，避免它会影响到我们一些工作应试。所以啊，我们必须要谨慎行事。怎么说呢？首先，工作进度表的管理啊是尤为重要的，因为飞廉星啊会容易让我们便宜行事，或是想到什么我就做什么，导致很多事情啊做的是2266零零落落，让无论是大型的项目啊，或者是你日常的每日任务，都容易犯下一些低级的错误，然后造成巨大的损失。所以属羊的朋友要细心的制定以及跟踪你工作进度表，确保每一项任务都按计划来进行。这不仅啊能提升我们的工作效率，还可以避免因为疏忽而导致的一些错漏。细致入微的态度啊，将成我们属羊的朋友在职场上的一个好口碑。而在职场上面呢、啊，工作交流中啊，受到远方的岁破星的影响，切记完全依赖口头交办，这容易引发彼此的误解还有遗忘。为了保障信息的准确传达，最好要求对方提供书面或者是电子形式的记录，无论是通过电子邮件、短信还是正式文件，都应该要有明确的记录。这不仅啊能确保信息的准确，还能够出现争议的时候啊你有所依据，减少了不必要的争议。而受到远方的卷舌星，尤其是跟我们的本命宫里面的豹尾星的影响，职场中的礼节还有沟通技巧，对我们属羊的朋友工作运势啊，这个是有直接的影响。在与同事与上级交流的时候啊，你务必要去注意你的言辞还有你的态度，不要因为一时的冲动啊而口不择言，觉得我是心直口快，有什么说什么，我真的是一条肠子通到底，对不对？我完全不会骗你，不藏着也不掖着，这样通常都会出事的。我们要保持阶级之间啊该有的一些礼貌还有一些专业的态度，这才能为我们赢得了更多的一些他人的尊重。而对于从事工程类的工作啊，那一些属羊朋友而言呢、啊，本命宫的大杀星与远方的天狗星啊，对于血色的追求啊，会充满了渴望。所以在2025岁次乙巳年，在工作安全方面、啊，你要特别的格外留意。工作过程中啊，必须严格遵守安全的规章，佩戴你该要做的一些防护措施，比如说安全绳啊，或者是一些绝缘手套啊，哪怕你是什么这个程式工程师啊，写软件的，你该备份的你是要备份，你该做什么样的一些
安全的你还去做啊？有时候啊，真的是灵光一闪，啥都没有了。你从头再搞过，不是很累吗？所以是说啊，任何的安全措施你要做好，避免发生一些安全事故。而上班途中啊，其实我们建议属羊的朋友尽量避开医院或商家，避免了激化我们本命宫里面的上门星。而有没有办法让事业运可以发展的比较好？哎，还是有办法的，有法必有破嘛，对不对？总不能说什么都害怕，我们没办法去化解，是有可以化解的。如果你想让你的工作运势变好或是保持稳定，记得这是很重要的。每天上下班呢，我们可以规划一个路线是可以经过公园的，而且呢我们可以散步15分钟。你说没时间，你早点起床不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在公园散步15分钟，当然啦，刮风下雨下雪的时候除外啦。正常好天气的时候啊，我们都尽量的去公园去走一走，这是一个不错提升时运的方法，因为我们可以让驿马星与公园的自然环境来活化我们的正面能量，甚至呢，我们可以大幅减少我们受到这些负星的压力。要记得哦，我们本命宫啊，都还是有飞廉星跟大煞星的影响，所以2025岁次乙巳年。最好也减少去人太多的地方，避免了人多的磁场激化了负星的兴趣。哎，好多人好开心。但有人会说，哎，老师，公园不是人很多吗？也没有你见到那么多了啊。其实早上去或是下班的时候去啊，他人家也不会给你贴着贴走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公园就比较没关系。公园这个地方啊，要注意这是什么呢？你要有草地的地方，好，那你不用走在草地上啊，你只要周围有草地的地方啊，或者有树木的地方啊，那大自然就会怎么样？用土壤还有这些空气啊，帮你代谢到这些负星的煞气，这个效果是非常显著的。所以，我们整体而言呢，属羊的朋友如果愿意每天都去公园走一走，或者是拜访客户前去公园绕一绕，那么你的事业运可以回归到至少中平。如果没有啊，那就是中凶了，要注意啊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财运。在2025年，属羊的朋友受到远方的岁破星与大耗星的倾门踏户，在财运方面呢，可能会面临一些不大理想的局面。在这一年里啊，除非个人的时运啊，有些个人的盘嘛，它是特别强劲，否则啊，属羊的朋友要尽量避免一切，我说的是一切的风险投资。时运的波动啊和不确定的可能啊，会让轻率投资的决策带来巨额的亏损。这么说好了，今年对理财啊，老实说，你什么都不做，可能比特别做什么还要强，否则啊，极有可能啊，导致财务上的重大损失。而在我们一般财务上啊，属羊的朋友要需要格外注重记账，所有花费啊都必须编列当月的预算。避免临时性的冲动购物，因为地上星与远方的灾煞星容易让我们冲动消费外，还容易让我们的资金链断裂，造成我们的严重周转不灵。这不仅让人可以陷入短期的财务困境啊，也可能会影响到长期的财务规划。所以老师建议，还这个东西啊，一定要做好预算规划外，而且你还要避免进入了借贷和私人投资。借钱的时候我会还，我会还，我会还，那明天还，每天都有明天，所以说尽量不要去借贷，因为你可能收不回来。还有私人投资啊，你这一定赚，一定赚，至少你都可以保本，保到后来本在哪里哦，过五年就可以拿回来，那这个你急用的时候不就糟糕了吗？所以啊，这些行为在2025年啊，大多都是有去无回的居多。极大概率啊，会进一步的加剧你个人的财务压力。所以在这个不大顺利的财运年里面啊，最好的理财方式啊是什么呢？就是存款跟购买合适的医疗保险。存款能够为未来啊的不确定性里面找提供一些确定的我财务的基础，而且甚至还有遇到问题的时候我有缓冲。而保险啊，只能在意外发生的时候，无论是疾病，无论是意外，或者是车关，你可以很大幅度的减轻你的经济负担。所以用这个方式啊，来以不变应万变，这个是老师认为在空亡之年最好的策略之一。而除了存款跟保险啊，老师建议属羊的朋友还可以选择投资智慧，把钱花在进修跟学习上啊，这不仅是一种安全的投资方式，更是一种长期的智慧的资产。通过我们学习一些新技能啊，考取一些专业资格证啊，社会性的一些技能，让我们属羊的朋友啊，可以提升自己的职业竞争力跟收入潜力。这种投资啊，不仅可以带来长远的回报，还能够为自己的人生啊，增添更多的可能性。整体而言，在2025岁次乙巳年，属羊的朋友财务越保守，运势越平稳，最高可以恢复到小吉。
但是如果还是随心所欲、野心勃勃，财运最坏的就是大凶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感情，在2025年的岁时乙巳啊，属羊的朋友在感情方面可能会经历一些浮动的情况，受到各大复星活跃的影响。单身的属羊朋友啊，你的桃花运会比较平淡，基本上没有什么显眼的桃花运。那其实这个还算是一个好机会啊，可以享受我们单身的生活嘛，自由很可贵。有时候啊，我们可以更多爱自己一点，或是久违的来提升自我的一些能力，其实也是很不错的。当然啦，这也不是说你完完全全没有结识新朋友或展开新关系的机会，只是这些机会需要我们以谨慎跟平常心来面对，避免因为一时的误判而陷入了不必要的困扰。这个人生像什么呢？老师举个例跟你讲，人生就像快速道路，很多的匝道，对不对？你有该你该去的地方，也有你该上来的地方。如果你走错了匝道，有时候你就必须绕路绕很远的路。而对已婚或是有伴侣的朋友来说啊，今年的感情生活可能显得比较有点波动，心情也变得比较容易不安，容易因为两个人因为小事而发生争吵，可能这个次数还比较频繁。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啊，那个伴侣如果是属羊的，你要更加的怎么样，关心他跟体谅他。有时候啊，他讲一些碎碎念的话，或者是一些太伤人的，你跟他讲，这个可能让我很不舒服，或者让我感觉到很受伤，那可不可以不要这样了啊？我们好好讲，示个弱。有时候啊，他就突然发现他自己的错误了。而换个角度来看啊，如果你是属羊的朋友，你要记得每一句话讲出去，你不是扔刀子。就是什么扔苹果，你要苹果还是刀子呢？那苹果不要太硬了 ，K 到也是会痛的。但基本上你要注意你的说话啊，对伴侣说话不是说人越轻，然后呢我们就讲话就越随便。有时候你认为我只是情绪性发言，对方可以体谅我的，对他会体谅你，但是他受的伤那是一定的。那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我们属羊的朋友可以好好利用一马星的力量，我们多出去跟伴侣啊，去公园散散步，享受大自然的宁静跟美好。有时候在黄昏之下，两个人可以讲出来的事情啊，他部分都是比较能够抚慰到对方的，或是上完步可以去外面吃点美食啊，这个也是一些可以缓解紧张情绪，让我们的感情更升温的一个办法。而如果身体健康如果允许的话，我们也不妨一起慢跑，这也是一个非常理想的选择。毕竟一马星，毕竟就是要动，越动越好。而受到了飞廉星跟卷舌星的影响，两人之间的沟通啊，你跟理解尤其重要。伴侣之间呢，要多一点包容和耐心，避免因为小事啊产生不必要的冲突。每一次的争吵受到星宿的影响，都会容易新仇旧恨一起涌上头，这不仅会伤害彼此的感情，还会对关系造成长远的影响。所以属羊的朋友要学会了什么？更好的处理情绪，保持你的冷静跟理性，避免矛盾激化。整体而言，如果你愿意让一马星来协助你，感情运可以属得中平。但是如果还是想宅在家里，一般就是小凶，宅太久那就变成中凶，那个凶会长大了，要特别注意哦。最后我们看一下健康，属羊的朋友在2025岁时乙巳年，在健康方面压力是比较大的。在各大星宿如上门星、地上星、大煞星、大耗星、碎破星、天狗星、吊客星等强力的煞星影响，身体的代谢能力和修复能力可能会有所下降，这导致你的脸色或是你的体味身上的味道会 比平常更加浓烈。所以属羊的朋友需要特别注意身体的保养跟健康的管理。一般我们外出的时候真的是要格外小心，在受到各大煞星的影响，有时候意外似乎就比较容易发生。尤其是如果你计划出远门的，请注意旅行平安险你是一定要买的，除了为自己增加一些保障之外，你破财消个小灾，通常这个是很好的选择。而面对这样的压力，如果你健康状况还是允许的状况之下，定期的捐血，中国称为献血，也是不错的选择。通过以血破血的方法，可以破除这些煞星的压力。而在2025岁时乙巳年，特别注意你不要熬夜、酗酒跟抽太多的香烟。过去可能没有问题出现了，但在2025年，这些可以称上是不良习惯的事情，会对身体造成重大的伤害。即使你可能现在的健康资本比较多，看起来当下是没有事，但是这跟讲话讲错话一样，伤害都会先造成的，那在未来可能会因此而埋下不可逆的病根。所以，调理你的生活方式，养成良好的作息习惯是保持健康的关键。如果身体你有手术治疗的情况，老师会比较建议你在2024年的时候我们就先处理，尽量避免拖到2025年。
同时非必要状况之下也避免你去医院探病或是吊唁商家。那如果不是至亲的话，我们就要请亲友代为致意。这是为什么呢？为了避免去激化我们本命宫里面的上门星以及吊客星的力量。而在日常生活中啊，属羊的朋友啊，特别注意作息的规律，多出去踏青啊，这老生常谈了，这个对实在是太重要了，因为煞星实在太强了，多呼吸点新鲜空气啊，增加我们的抵抗力。而最重要的是喝水啊，喝水你要喝满2公升，也就2000毫升，这是保持我们身体机能最好的方法啊。这个记得老师说的是水，不是茶，也不是其他的什么健康饮料，就是水。而在饮食方面啊，多吃一点水果跟蔬菜啊，摄取足够的维生素和矿物质。避免高脂肪、高糖分、高盐的食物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这些食物在我们身体里面产生堆积，那这样到后来你可能当下真的没感觉，可能觉得只是胖了一点，那以后再减回来，没有伤害，有时候就是在哪个时候突然爆发，你是堆叠上去的，这个是比较注意的。所以在2025年岁时乙巳年呢，对属羊的朋友来说啊，健康是真的比较脆弱，需要你自律，自律的好，那你生健康就没有烦恼。但是如果啊，有时候啊，老师也知道怎么样呢？有时候熬夜啊，你熬的不是什么，不是熬的工作，而是熬了个兴趣，而且也是熬一个自由跟生活的救赎。但是老师还是提醒你，生命是长期的，能够保持长久的健康啊，比你一时放纵的快乐还来得重要。所以我们健康运啊，在你可以把持自己的时候为中平，如果没有自律，那还是中凶呢。好，那么以上就是我们属羊的朋友在2025年岁次乙巳的流年总论解析。不讳言的说，属羊的朋友啊，的确是我们2025年时运比较弱的哦，这是相对的一个生肖，能够保持你自律自持是我们属羊的朋友很重要的原则。但是你也不用灰心，在运不好的时候你保持的越好，那么再隔一年就2026年，那就是不一样的风景了，而且会好很多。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，记得订阅关注老师，老师每个月还有流月运势解析，跟紧陈老师，让你未卜先知。我是陈老师，我们下次见。